Hello， 宝子们，今天在海边吃晚饭。这还是那个德克士的那个米饭。这两天感觉很爱吃。你看到没有？那个云真的超级哇塞，这上面像那个油画一样。然后这里的话有跳广场舞的，然后有散步的，感觉就是非常悠闲，非常的幸福的感觉。然后出来走一走，感觉心情都好了。这种感觉，这个云真的太好看了。我还从不同的地方拍了不同的角度，在视频的后面我会给大家看一下。就感觉空气很好。就看到有人跳广场舞，我也想跑上去跟着一起拍，就跟着一起跳，感觉会很有意思。这个风也是非常凉快，甚至还有一点点冷。舒服。对呀，看完吃完了，妈呀，好好看，像漫画一样！妈呀，简直就是视觉震撼。